最好的止咳方法不是川贝枇杷膏，记住2个亲民药比你瞎吃药靠谱多了。最近流感又来了，不少人都中招了，咳嗽的人越来越多。一开始是发热、鼻塞、嗓子疼，后面咳嗽止不住，10天半个月都好不了。今天分享2个亲民药，能让你少跑医院，少花冤枉钱。第一个，灵贝全家大大小小的咳嗽都能用，它是在4大名方的基础上化裁而来，能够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。不管你是普通感冒后的咳嗽咳痰，还是流感病毒引起的久咳、咳喘，或者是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都能用。第二个，右美沙芬，它是常见的中枢镇咳药。如果你是干咳无痰，可以在医生指导下短暂服用，但是如果咳嗽痰多需要慎用，你学会了吗？